新情体坛焦点来看到，世界杯足球赛亚洲区预赛正如火如荼的进行当中。而之前呢，大陆国家的足球队在对上叙利亚队时，原本是信心满满可以取得胜利，没想到最后大陆队却是以0-1输掉了比赛。国内的球迷气到怒吼，情绪激动，高喊要求退钱，也让大陆国家足球的信心似乎在一夕之间崩塌。就是这一球让中国大陆球迷捶心肝，气到怒吼。白色球衣的叙利亚队趁大陆球门大开的绝佳时机踢进关键制胜球。上周四世界杯足球亚洲区预赛在西安登场，由中国大陆对上内战连连的叙利亚，原本以为能轻取对手，没想到大陆队以0-1输掉比赛。在朱雀体育场现场，41000名的球迷，他们不离不弃地陪伴着国足走到了最后一秒。退钱，退钱，对得起我吗？对得起我吗？退钱！愤怒的球迷打断记者连线，大喊要求退钱。也有人怒批大陆队乱踢一通，要求大陆足协主席下台。很失望，什么战术都没有，非常失望，太失望了，非常失望。网络上甚至传出叙利亚国内为了庆祝赢球停火48小时，大陆官媒随后澄清是谣言，但还是有不少球迷调侃大陆国足促进世界和平。不是不支持国足，是要有希望。给我们失望过没有？我看过30年的足球，对，那你有没有希望？没有希望过。大陆近年大力提倡足球，去年习近平更发豪语，以世界杯冠军为未来目标。不过大陆国足一输再输，不仅球迷灰心，还有可能提前和2018年俄罗斯世界杯说再见。是林文编译。